就是象三代，来翻过去那边。我们看哈，象三代啊，我们这个书上也有啊，我们就是从他的这个风府啊，或者整骨也没关系啊，风府，然后呢，刮到大椎这条线啊，整骨下方凹陷，刮到大椎穴，大椎在这儿嘛，对不对哈？这样刮下来，刮到大椎，这是第一条。第二条呢，从斜方肌跟胸锁乳的中点这个凹陷风池，从风池呢刮到肩颈，从肩颈刮到肩沿，是这条线这样刮下来，这样会不会？然后在这边这条线再刮到这边来，这个叫象三代。那如果再从这里旁开0.5寸刮下来，刮到大椎旁开的这个叫做啊，也可以延伸一点到什么肺腧了哈。那这条线下来，跟这两条就是象五代了，还有中间那一条啊。那么我们再来就是啊，这个肩胛环刚刚讲过，对不对啊？再来就天图刮来转过来啊。我们这里呢有个凹洞，有没有？这凹洞呢叫天图穴，我们可以这样刮过来，这样刮，刮完了再出痧了，再沿着天图的这个锁骨的上方这样刮过去啊。那么当然，如果它有皱纹的时候，要把它拉开，这样比较好一点，不要一定要皱皱，对吧？哈，我们不能弄，就把它拉开这样，然后再刮这边这一条，这个叫天图刮，那也可以刮下面。啊，这两条也可以啊，这叫天图刮，这样会吗？啊，然后再来就是，干中刮刚也讲过了啊，象虫刮也讲过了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我们叫额带刮，额带刮呀，啊，肋间隙就这个啊，每一个肋间隙这样刮啊，这样会不会啊？肋间隙啊，那么当然从每找到一个肋骨间隙这样刮下来啊。然后再找一个肋骨间隙刮下来，上面有肋骨间隙，第一肋间隙，然后刮下来，第二肋间隙刮，第三来这样刮下来，会不会？一直刮到这边来都可以，啊，刮到这个我们斜部，啊，哎，那这个叫肋系刮啊。那么肋系刮前后都有，前后都有，前面也可以刮，后面也可以刮，侧面也可以刮，三面都可以刮，侧面。这边手拿起来就可以刮了，这不就这样刮了吗？对呀、啊，好。那么，刚刚我们说额带刮，对不对？额带刮是从这两刮上去，刮到哪里？刮到这个我们的这个下颌角，这边呢再刮到这边的下颌角，这样会不会？啊，然后还有呢，它包括颈前这两条，气管旁边这两条，这样刮下来。这两条，这样会不会？啊，这个叫额带刮，额带刮包括这两条，包括从这里这样刮上去，刮到这个我们这个叫做耳垂的下方，啊，这个叫做什么？叫做下颌骨。下颌骨。啊，下颌角也可以啊。那再来呢，就是穴位了，对不对？穴位呢，第一个尺泽啊，尺泽呢。在这个往横纹啊，这个地方呢，哎，叫做那个叫做拱二头肌腱，拱二头肌腱这里分，这里有一条，这里一条。那么到这里来，这个我们这个，譬如说这个哈，这个它是我们的，这边是尺，这边是曲折，这边就是尺折啊，在刮尺折穴，这样会不会？也就是说，我们腕部三代刮也是刮曲折、尺折、少海嘛，有没有？啊，然后再来就是，这个叫什么？内关刚刚讲过，丰隆也讲过啊。如果咽喉痒痛的时候，我们就可以刮什么额带刮吗？象虫刮吗？啊？鱼际啊，鱼际就是这个，从这里呢到这个地方中间的这个凹陷处，
五头边，它就叫鱼际穴，刮鱼际，这样会不会啊？那么鱼际刮了，我们就加啊，神门也讲过了，对不对？嗯。这个啊、大椎也讲过了，曲尺呢就是这样，手一弯哈、啊，那么这里是外髁骨，这里是轴横纹外侧头，两个连线的终点，在骨头边刮这里，那刮的时候可以用这样刮。这个曲尺啊，曲尺完了，我们刮外观，外观呢，哎，看这个手好了。那么我们知道哈、哦，我们这搞搞，它有一条筋，你们这条筋有没有？这条四条筋都在这边，这叫做总伸肌腱。总伸肌腱的这一侧啊，的这一侧我们叫中白，那么这个边呢，我们叫阳尺啊。从阳尺上两寸到两个骨头的中间，这个叫尺骨，这个叫桡骨。两个骨头的中间啊，下方就顶着这个三角骨，这个地方我们叫做外观。这样刮也可以，这样刮也可以。好、哦，外观啊。那么外观完了以后，就是合谷了。合谷大家都知道，刮合谷要把手一按，刮这个最凸起这块肉嘛。嗯。啊，合谷。然后便秘的话，老师那支沟嘞，我们刮阳陵泉，阳陵泉啊，就是腓骨小头的下方啊，旁开。那么我们知道这个骨头叫腓骨嘛，啊，你看，这个叫胫骨，这个叫腓骨，这块骨头叫腓骨，腓骨最上面叫腓骨，腓骨小头的正下方，往前半寸，这个地方就是阳陵泉。嗯，啊，那么支沟呢，就是。我们刚刚讲的那个外观，外观上一寸就支沟，啊、哦，这样会吗？嗯，外观上一寸就支沟哈、哦。那么，再来就是，好像没有了哈、哦。那么，这个丰隆讲过了，啊，这个鱼际也讲过，尺子也讲过了，然后还有呢，就肩颈，肩颈也讲过，对不对？肩颈就大椎跟肩峰来翻过来。大椎，哈、啊，这样按下去，啊，我们第七颈椎下大椎吗？嗯，大椎这个叫肩峰吗？连线的终点就是肩颈，这样会不会？啊，那么还有我看，风门啊，风门呢，这是大椎对不对？大椎下一个第一胸椎下，再下一个第二胸椎下。第二胸椎下旁开一点五寸就风门，一点五寸，那怎么算一点五寸？就肩胛骨的内端，跟我们脊椎的连线，这个叫三寸，它一半就一寸半， okay. 这样会不会？那一寸半一寸半，这两个都叫风门，这个呢叫大柱，对不对？大柱风门嘛，再来就深柱嘛，哈、哦，那么深柱旁开一点五寸就肺腧嘛，嗯，啊，那么，风池也讲过了，对不对啊？肩颈也讲过了，阳陵泉支沟也讲过了，风门、肺腧、定喘也讲，定喘就大椎，刚刚我们讲那个大椎，对不对哈、啊嗯？大椎下方旁开零点五寸就定喘，啊，这两个地方就定喘啊，正喘的时候按这个穴位很有效果啊。那么再来就是膻中天图都讲过了啊。膻中天乳知道吗？嗯。哦，膻中就是我们的乳头画一条连线正中点上，啊，那么天图就这里，对不对？嗯。刚刚讲过，其他的穴位应该没有了吧？啊 ，OK， 我们回去操作一下。